欢迎收看29岁女生北漂租房养两毛，上班前1小时 vlog。早上好呀，宝子们！给你看一下我收拾的桌子，把我最近购入的书都摆好了。接下来要踏踏实实一本一本看，整理了好长时间呢，开心。又是美好的一天呀！年底真的太忙了，这世界上没有好工作，对不对？有感觉也轮不上普通人。正好看见软胖子在如厕，又在扒拉一切，就不扒拉猫砂。探个小脑袋出来，太可爱了。检查一下有没有沾湿，非常好，没有。去玩吧，乖宝！美好的一天从惨事开始。大地里面今天啥都没有。拉开窗帘，打开窗户。今天吃的干干净净的，真棒。不知道为啥洒水了，擦一哈哈。年底了，工作更难找了。我感觉我找工作找的已经从非常焦急到彻底佛系了，感觉咋都行了，等着明年吧。软胖子一直在等着喝水，真是爱喝水的乖宝呀。小猫咪也很聪明，爱喝新的水，换新水就一直守着。依然是一个碗60K 的猫粮。喂猫粮了，哎呦，这个宝贝一直等着。仪式感不能少，又开始卖萌蹭蹭了。男明星走秀开始，亲亲姨姨们，吃吧吃吧，乖宝，万事气息的。最近我不是在找工作吗？去了某一个平台，这个平台有一个人设内推需要用 Team 沟通。男明星又来表演了，我当时还很高兴，后来逐渐发现了不对劲，幸亏我比较谨慎，不然就被骗了。男明星在干啥？接下来要给你表演一下什么叫撒娇，先不经意地走向你，试探一下人类会不会毛毛，会毛以后顺势倒下开始撒娇。看那个爪子一直开花，见我走了还要留我，这个真的太会了。男明星真的很会撒娇，刚来的时候都没有这么开朗呢。小心掠过，两个人都在较量。恭喜老大，他赢了。老二撒娇，要是被老大看见了，老大会在一边虎视眈眈地看着他，等我走了会在背后帮打2拳，哈哈，特别的可爱。两个毛还争宠呢，主要老大还挺聪明，知道背着我偷打，我在的时候完全不动手。说你小可爱逗你玩。开始洗漱，现在发现我把洗漱放在后面是很有道理的吧？擦完毛砂，洗完地，脸上有灰，最后洗漱正好。最后再擦油，真的是安排的非常完美。开心吃早饭啦！观众先吃，吃完就收。回头看，男明星在趴着呢，看着粉色的小撅撅，男明星真的貌美。在新背景下化妆真的不错。说起来，我差点被骗的经历，希望想要找工作的各位
一定要谨慎再谨慎。越是着急找好工作，越是容易被骗。一定要记住，让你掏钱的都是骗子。大家一定要保护好自己的小钱包呀！尽管我也很想换工作，但我也不要被骗。出门搬砖，小可爱在这里看着我呢，毛茸茸的真好揉，真的没有一点脾气。老大在这里深思地看手机呢，看吧看吧，妈妈去上班啦，亲亲妈妈。